好啦，其实就是把东西所有都丢出来，然后等一下只要全部把它打包在包包里面就很快。大致上都已经打包好了，剩下一些行动电源啊，那个头灯还在充电，所以还没整个打包进去。然后包括早餐的面包我还没有去买，所以等一下最后再称一下total的总重量。好，明天要上山，现在已经11点15分了，这群人不知道在干嘛。明天我们还要开3个小时的车到镇西堡，要不要睡？这次的行程是大坝北人，这条是指经过大坝尖山北端之人线。我们选择 A 进 A 出的方式，以节省接驳的费用。由镇西堡神木群登山口进入，一路往南走，经过马望海岔路第一营地后，扎营于第2营地。第2天，轻装经过马洋山、南马洋山以及马洋池上至海拔3400的中坝坪，再往大小坝前进。当晚一样扎营于第2营地。第3天则原路折返回镇西堡登山口。11.2，我也要，我要量相机多少1.5、1.6，我也要。？1.5、1.6。哎，你这次很轻哎。 3天而已。好，我要。我会整个人提起。我看是。行不行？拿不拿动？13.5啊。食物这次大概1.1，还有2个御饭团，可能大概1.5左右。好，刚刚量完加相机大概可能13公斤，然后水袋2升嘛，食物的话刚刚测1.5，所以这样扣下来的话，等于基本重量不含这些消耗性的话，就是9.4公斤。我这次就也随便带，没有特别尽量花干嘛。对，好，我们准备要出发了。好，镇西堡停车场只有我们一台车。好，走吧，往这边先上去。前面要先经过镇西堡神木群，从 B 群那边上去。然后第一个神木呢，我们就要往后面，往马洋山的方向走。好，我们现在镇西堡刚出发，海拔大概是1600左右。然后我们今天目标是在马洋池，对不对？马洋池营地海拔在2800，所以可能上上下下也要爬升个1200左右。晚一点再看一下实际手表的记录，大约11公里，也是蛮遥远的一天。OK。好，我们这边稍微走了20分钟之后，就要开始下切到西床，切一点点而已，100而已，不多。对，因为前面的路好像崩掉了。这边镇西堡 AB 神木群。好，我们下到西床啦，现在还蛮干的，可能要往上一点点才有水。哇，你看，超美的，这边的神光都可以。我们休息一下，因为这边太热了，都没有风，走的真的超热。后来有碍于有些山友说我都不介绍队友，第一个梅子、小辉、 Kiki、小辉。第3个啊，这个不用介绍。小回来，镜头给我回来，什么态度？镜头给我回来。露露，来介绍我。他介绍完了，无语啊。没有东西。然后等一下补充说明，其实我朋友没来，哎，有来啊，在这啦，杰肉啦，杰肉啦，哎，杰肉，一起爬山哦。我们的第4位朋友临阵脱逃，他听到这次的行程，然后就故意安排面试，但我们还是把他带上来了，背着他。杰肉用心吧？是不是够用心？可以吧？今天天气看起来不错哎，太阳超大。坐啦，就比较舒服了。
我们要出发了。泡茶可以扎一集，沙发区，沙发区。超适合扎。大坝群峰位于雪山北部，是雪山山脉祖脊从布秀兰山分叉出来的大支脉。而攀爬大坝仙山有多种走法，大陆林道上大坝群峰、北棱线、秀坝线、Y圣林线以及 I 圣林线等5种，其中以大陆林道为难度最低的。但是多次风灾重创大陆林道主线，前面需行走 17.5K 的林道。我们为了避开这枯燥乏味的林道，也想探访北棱这条泰雅族的过去迁徙路线，而由此形成。然后这次有先导入了大坝北棱的地图，导入之后呢，就可以开始导航。它这边这个页面我觉得还蛮实用的。第一个1个小时15分是我们现在总共走的时间，然后爬升26/2是代表说总共有26个坡要爬，然后现在爬到第2个。那因为我是直接下载3天的行程啦，所以如果你想要当天的爬坡准一点的话，可能要下载那种1天1天的记录。边 3.39 是指我们现在在爬这个第2个坡，还有 3.39 公里，然后上升还有770要爬，就是下面你可以看到下面那个图的坡度图这样。然后当然最基本的总落差、总升，现在总共爬了266，海拔在哪里，然后下降多少，这个也都有。然后也有这种有等高线的地图。16.2是指3天的总里程数，因为你如果开启导航功能的话，你的轨道偏离了位置的话，它会提醒你，它会跟你说，还蛮方便的，只是不知道它的那个准确度而已。蛮方便的，很方便呢。什么牌子的、啊？超市。我们遇到第1棵神木，哇哦！就要往后面切了，就要往后面切了。那边有一个布条啊，我们要往后面切，这边开始就要超陡上了。哇，一天开始哦，辛苦的一天。现在才开始哦。对，我已经有点想睡了，怎么办？今天几点会到营地？3点吧。不如我们直接扎营。预计。这条是过去泰雅族的迁徙路线，因各种原因使原本居住在南投的泰雅族人北迁，一部分族人北上至思源垭口，翻上克拉叶来到大坝尖山，再走北棱线，经西纳基山到镇西堡、司马库斯一带定居。而后来这条北棱路线变成传统受径，从约1600公尺的镇西堡爬升至将近3500的大坝尖山，高度落差大，部分路线需要穿越建竹林，路径比较不明显。后来大坝林道通行后，就鲜少人走北林这条路线了。陡。刚露露说，为什么跟我们出来都会走这种被喘到说不出话的精神？太好笑了。不要放我在最后啊！因为第一次就被抓去喜来登人，然后第2次就北壁下屏风，这一次就是大坝北人。然后先预告中秋节有一个精彩的，不精彩。精彩的，天气好的话，我们就出发。那我们在海拔2139。上面有个猎人营地。对啊，不知道。今天好舒服哦，生活的很舒服。好棒哦！对啊，这2丈刚刚好哎，对不对？这个，你赢我了，我已经是不是觉得我的额头很夸张，很夸张啊！你比我还夸张。你每次找我来都是这样子。可我那天我们班有一个人就是这样，他这边会滴成一圈水。滴啊，我可以滴一个形状，滴一个圆形。真的很夸张。啊，休一下，好美哦。好，我
们6:40出发，现在快9点了，所以大概走了2个多小时。现在上到海拔2100的位置，然后刚经过2个猎人营地，然后我们等下再往前，应该会到马望海的岔路，再到第1营地，再第2营地，再来才是我们要今天的营地。我们已经在海拔2200啦，然后今天到2800，所以就再爬700，还 OK 啊。秘境，好可爱，秘境。秘境。你又是你啊！等你啊！好累啊！怎么这么累？我在后面赶鸭子。不要赶我9点半。哦，狂陡，一路就是这样，这样一直上来。现在我们离马海洋岔路应该剩下再200就到了。这应该是我们今天第2个大坡。好啦，加油！9点38，我们到马望海山的岔路，这个是走中极山、马望海山、马洋山跟基纳吉山的重要3岔路口。背很久哦。还好啊，再背一次，再背一次。这个是走马望海、马洋山跟基纳吉山的3岔路，厉害哦！知道好不好？有研究的，拜托。好，那我们早上6点40走到现在，现在这边休息一下，我们吃个早餐。你的背好湿哦，转过来，我超会流汗。啊，3个2要冲天啊！这已经变透明了。相乘就可以啊，你们上。这边有品客，拿过来哦。晒衣服哦，神，来，赞哦，耶，谢啦。轻量化。我刚吃早餐，面包带太多，要当行电两次。我面包带了6个。你是不是男生那边饿到，然后这次就带很多？对啊。那边很不错哎，超美的。跟大家分享，这是一个很好的办法，把所有很爽。对啊，多利多汁、奇多，还有可乐果、蚵仔煎啊，如果蚵仔煎怕吃腻的，话，可以再倒坚果进去。不介绍我的，很孤单哎。你就那样有什么好介绍？看起来很孤单哎。那样超长突，然很孤单，哎，是一个好方法，就可以省去很多的包装。这袋子用好几次哦。方便。可是其实这样称起来也要300-400克。要。饼干其实也不轻，不用。对，但是蛮爽。好，再度介绍一下，他说这个袋子很保鲜。我们直到第6天，饼干还是脆的，好事多买的，推。If I'm lost along the way, if I wander off onto a different 好，我们10 trail, 点15分我们要出发了。一开头就是湿建筑，超湿，然后这树干都蛮滑的，走的时候要小心。 when I'm lost OK， and it rains, 游泳了。没有，真的没有。没有。可是这里他把我围起来。右边嘞，右边嘞。你的右边嘞。断在那里。右边啊。不知道这边在那里，这里。然后等下到前面左转。等下应该是好了，马望岔路之后就比较难走，路基为不明，然后都是那种软建筑。哎、你那边可以过吗？我觉得应该跟你走，应该是上面那边，这边是一手。这边啦，都可以。哇，直接超车，哎，你这样，好不容易走第一个，不到5分钟。好不好意思。 if I cry when I'm blue, 大家爬山不都这样？ if I cry alone when I am with you,
If I do, if I cry when I'm blue. 现在10点半，我们爬到一个高度，等一下准备稍微下切一点。迷路了，现在海拔2400，都可以吧？走第一个马上就迷路。那边都有布条。软建筑只要是干的都很 OK。那种最不爽的就是又硬又湿，就是终极中的终极。这个还不错啊，蛮美的。走了整天，什么也没看到。不过又跟一群有自理能力、速度差不多的好朋友爬山，大家边讲瞎话边爬山。有时候你走在前面，有时候我带头，有时互相笑对方滑倒、迷路乱带，也很快乐，心中很满足。在这忙碌停不下来的世界，花点时间与自己相处是必要的。在森林中什么都没有，我们有跟自己对话的时间，也有彼此的陪伴。If I'm wrong, 好热。这个姿势，看跟我同身高怎么上来。没有，你是整个腿是开的，你知道吗？对，那边没错，然后往上拉。上不来。哎呦，好帅哦！鼓作气，开始。看最后一个旗帜怎么上。哦，第一个最丑，有录到。 through wind and through rain. 现在11点17分。啊，我们还有好远要走，因为我们昨天睡太少了。我们昨天全部人都大概只睡1个半， 2个半小时。现在没有到2个小时。我们后来睡到几点？1点。我们睡到1点多。我们根本没睡到2个小时。 1个半啊，对啊，一个因为半。我后来躺着，然后超清醒，清醒到不行。知道为什么我们昨天睡2个小时吗？有人晚上下班前4点多的时候跟我们说，要不要等一下集合去大巴北？一句话要不要？谁啊？就等一下，这段卡掉。等一下，我要讲一下，我们有申请，我们是很久以前就已经计划好这个行程，但是因为前一个礼拜台风嘛，5、6日的天气预报都超差，然后我们就一直在讨论说，预备。对，预备方案是什么，到底要不要取消？看，6日天气越来越好，只有礼拜5是午后雨，然后没有，中间还有一段，有一个白痴贴了一个纵走。没有，等一下这个前后顺序要先搞清楚。然后礼拜5午后雨，然后我就想说午后雨其实一点点还好，6日天气就超好，就是没什么理由不去大巴。就有一个人他就是硬要给我改成6日的行程，然后我就丢了一个平多纵走给他，平多纵妈，人家1天的行程，说6日去走，然后他觉得这个行看程得火大。走2天实在太废了，就在礼拜4晚上跟我们说，等下几点就出发。然后有一个人要加班到10点，我们就去住他家，我们才1点多睡，然后2点多起来就要开到镇西堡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爽爽睡，累死了，好累。好，我觉得聊一个天我们应该可以扎营了，差不多可以。弟弟马洋迟到不到就是2赢，好不好？你好2赢，你就是辛苦明天，就这样好。，可以。看今天辛苦还是明天辛苦。好，走好，。先到2赢再说。 OK。哦，真的觉得很像东人的翻版，都这种软建筑。What's up？ 这边很瘦是不是？Kiki， 超级妖瘦，好，超级妖瘦，可以啦，没不瘦。爆冲！就是这样，一直在树林之中。 Like you always do. When I am cold. 草时生长出许多怪奇的蘑菇，刚好看到紫色，现在这个是橘色，这边还有一球，刚刚还有看到一个很像红萝卜的东西。 Along the way, if you find 突破重围之后，我们来到第一营地。我们看一下第一营地哦，比较小，所以可能搭个3、4帐紧绷。
这边有好心人士留的3盆水。好，我们修一下，反正一定会到2营。马洋会不会不知道 ？OK， 不会，一直说不会。这件衣服我穿半天就有点臭了，就不能再穿。以后200块。而且这件衣服就是它不太能排汗，蛮有感觉。自从我觉得是我们流太多汗。没有南山段也流很多汗，但是羊毛跟这个真的差蛮多的，有感觉。你一旦先穿好的，再穿比较差的，就有感觉。马上在骂别人排不能说没有差，你要说一般，一般。比较一我穿般。一样的，可是我今天特别湿，哦，是哦，好吧。真的很热，今天没有风啦。湿热。好啦，吃个东西，我们等一下要去醒。很绅士。好，现在12点46，我们准备要出发了。一营这边大概海拔2700，然后我们刚刚又流汗，所以修的时候就蛮冷的。对，现在我们要赶快前进，让身体热一下。然后这边到第2营地的话，表定是3个小时啦，希望我们越快到越好。大家都蛮困的，昨天只睡2个小时。好啦，那你就赶快走吧 ，Go。很难想象，在这山林满载的时候，今天沿路却遇不到半个登山客。到底是多少人不知道这条路线，还是知道了也不想走呢？感谢这几天的好天气，让箭竹林也相对干燥，休息时也还能晒一下林间透出的阳光。好景不长，午后就开始起雾了。不过不要下雨，一切都还好。点22，我们率先来到一个什么岩壁旁边有景，别人标的，对。可是现在起雾，所以其实什么都看不到，只有我们2个。男生不见了，在后面，不知道在估什么，应该不远，可能差个5到10分钟。有这么吗？来了，听到声音。好啦，续行。就是要跨过一些倒木啊什么的，蛮烦的。好可怕，旁边就掉下去了。好啊，我们继续钻喽。1点46，我们现在来到2营前面的一个小营地，然后这边应该是没有水的，可是也还不错。它蛮平的，可以搭个。你们有身高优势啊？过那个倒木的时候，是不是就这样走过去？没有，我你们都要这样子哎。 Why won't you stay? 你不要为你们的慢找借口，不然越走越起劲吗？下学晚就其实这段蛮那马羊池怎么样？不怎么样，真的不怎么样。好，快到了。不要跟我提马羊，大概1个半吧。马羊不要跟我提马羊，马羊池，听不到，等一下，哎、怎么断掉？这个轻量化，你不知道吗？抽掉一节，我的身高2节就够了，你不知道好吗？羡慕哦，羡慕我身高优势。都可以专剧。现在2点半，我们到2营了，海拔大概2800左右。啊，终于，我跟你说，刚刚全部都是这种建筑，哦，真的很难走。哎，我走第一个，然后全部都是蜘蛛网跟虫。你看我包包，包包里面全部都掉满虫。赞呢，哎，这营地很漂亮哎，我赶快过去让你们看一下。哇，超美的耶！然后现在身上很多蜘蛛网。就睡这喽，好啊，不再走了。不走了，我不走了，太美了。这边都是圆柏，好美哦。然后这个营地水源是那个下切来回30分钟，所以我们就派出没有，等一下科科会带你们去看水源究竟在哪里，科科一定会让你们知道在哪里。会啊，来回半小时，想得美。科科会带你们去。好啦，我们先扎营了。我们看一下这边，这可以积水的。哎，这里面有水耶！对，干净的救命水。
you stay? 啊、超温暖的。So hard to see from the